去柳州玩了3天，我们吃了8顿螺蛳粉，把吃过的这6家分享给你们。6家吃了8顿，猜猜哪一家我们吃了不止1次？第一家袁姐螺蛳粉。袁姐螺蛳粉是本地人特别推荐的一家，下午5点开到半夜。我们挑了一个晚上去吃，加了猪脚、炸蛋、鸭脚。这家的汤呢，我觉得特别的浓，而且辣味也很重。卤的猪脚我觉得特别的好吃，软糯 Q 弹，一口粉嗦下去，哇，绝了！第2家罗意螺蛳粉，这是我们到柳州后吃的第1碗螺蛳粉，直接被他家的汤底惊艳到。各种螺蛳粉必备的配料：鸭脚、豆腐条、腊肠，加上一勺浓郁香辣的番茄汤底，再配上一个溏心蛋，一碗下肚真的爽爆了。第3家万家罗螺蛳粉。原本呢，我们是准备去吃阿柠檬螺蛳粉，结果没有开，就吃了它旁边的万家罗。大晚上排队的人也是超多，他家的卤味可以说是非常的丰富，食量大的话，你就可以加非常多的东西。汤底个人觉得也是绝子，辣味是所有我们吃过的店里我觉得最辣的一家。第4家六平坊螺蛳粉，这家店呢是在五星街旁边的金鱼巷，逛完街吃一碗很方便。他家的汤底也很浓郁，辣度和罗意差不多。比较特色的是可以自己加紫苏、黄豆、辣椒油、螺丝等配料。我们去晚了，结果连炸蛋也没吃到。第5家禹西螺蛳粉，这是我们离开柳州前吃的最后一家螺蛳粉。终于不是2人分1份了，而是1人点了1碗。结果卤味呢，它是放在门口，需要自己去加。我们加了大炸蛋，还有鸭翅，泡进汤里，汤汁儿一口下去，哇，满嘴爆香。个人觉得他家的粉呢比较偏硬，酸笋呢也比较偏酸。第6家好享螺蛳粉，网上看到别人推荐的一家，可能是来柳州的前2顿吃了罗意和六平坊吧，已经把我们的口味给带刁钻了，就觉得他家没有给我们带来惊艳的感觉，只能说中规中矩吧。我们个人觉得汤不够浓，也不算辣。当然了，比起我们在柳州之外吃过的螺蛳粉，还是好太多了。这次呢，我们在柳州待的时间太短了，粉也没有说够。如果柳州本地的朋友还有其他觉得好吃的螺蛳粉，一定要在评论区给我们推荐啊！我们应该还会再去柳州嗦粉的。